找了。从实招来吧，为什么串通钱浩？咱们来吧。今晚我这红亭子里的所有人都在找秋雨，你不妨问问他们，找到了吗？真是吉人自有天相啊。什么呀？哎，这不是那秋月簪子吗？他是不是在这儿被人拖走的？可是这儿并没有拖动的痕迹啊。不对，究竟是为何？怪不得这白主簿昨夜一去，至今还不见其回来，竟然也串通贼人。大唐律令在兰方早已荡然无存，人心浮动可以理解。早知如此，那还留在这县衙做什么？李县尉，在兰方我只剩你了。明府，马荣乔太有要事脱不开身，我要你亲手把这信转交李公。明府放心，我定速去速回，绝不耽误。这信上是你李县尉的忠心，岂能找到？从实招来吧，为什么串通钱浩？李公老年丧子，为此报仇有何过错？我为保家人性命，不得已听命于钱浩，又有何过错？你要是真有本事，就杀了钱浩，平了兰方所有的帮派，不信你能做到，没人能做到。